2019年全国排湾族鲁凯族运动会10月10号将展开，30号屏东县春日乡的圣火队到台东展开第一天圣火传递。虽然遇到台风来袭，不过不仅大家热情，也欢迎台东朋友们能够到春日乡感受排鲁运动会的热闹氛围。我们是春日乡圣火队，2019第六届台湾族鲁凯族民俗竞技。穿着雨衣，带着圣火与复活，他们是屏东春日乡圣火队，要把火把传递到台东地区排湾族鲁凯族的乡镇。刚刚在跑的时候，就是有风有雨，但是我觉得就是要坚持完成这个任务，因为排鲁杯吧，排鲁杯是排湾族跟鲁凯族最重要的一个盛事，所以要把这个运动的精神要传递下去，特别是到台东这个地方。2019全国排湾族鲁凯族运动会10月10日将在春日乡盛大展开，30日则进行第一天的圣火传递。虽然遇到台风来袭，天空下着大雨，但仍不减大家的热情。第一天呢，先从台东市的从台东市开始，那从再到我们卑南、太麻里、金峰，还有大武，还有再到达仁。那明天呢，我们是到屏东县的9个乡镇，那后天呢，再到高雄市的茂林区。那虽然台风来袭呢，但是我们还是继续把我们这个圣火传递仪式呢，把它完成。这次排鲁运动会将增列柔道项目，届时将会有近4000人参与各项赛事。透过圣火传递，除了看见排湾族、鲁凯族运动精神，也要向大众宣传运动盛事。排鲁运动会，上！记者蒋文杰、金峰向报道。